迎大家继续收看财富课堂。今天十六节呢讲到的是呢箱体的作用。我前两天跟大家讲到哈那个大形态的时候，那讲聚宝盆哈，再具体一些，实际上大多数的这些大的形态以箱体表现为多，所以说我们关注股价走势的时候啊，关注股价走势的时候，箱体是我们关注点，是一个关注点啊。因为箱体啊，就是说你股价上涨一个波段，你在这进行调整啊，在完了进行调整，在你说周期长的也好，周期短的也好，它都是以箱体的形式来表现。那或者是啊有气形，或者有三角形，实际上呢大体就差不多啊，是吧？五日均线、万十均线带点气形以外，实际上有的时候大致就是在一个范围，你就不要弄那么麻烦了。那这个形那个形的多了，你要是真正给它具体的分得很细化的话，那造了七八种，是不是？你我也可以发明很多形来，是吧？就大致是这么一个箱体，在这个范围，在这个范围。所以说，当股价走势停顿的时候，不涨不跌的时候，那么箱体就是你的着眼点。无论是上涨，接下来了，以箱体的形式表现，我们有的做啊。你上来了之后，那就基本上就突破了我的大形态这个概念啊，就符合了啊契合买点三的条件了。K 线成交将来均量什么什么什么哈，三大要素都啊收缩到一个低很低的一个位置啊，就面临着一个新的突破啊。这是讲你是往上涨。那现在融资融券这不要推出了吗？是吧？那融券就可以做空啊。那么你这个箱体的破位下行，那么你就可以放空啊。这不又多了一个赚钱的一个途径吗？所以箱体显得啊尤为重要啊。所以说讲到箱体这尤为重要。所以有很多朋友吧，他炒股票炒了多少年了，你说你懂不懂箱体？我懂。就像那个横有多长竖有多高，你说谁不懂？咱们还是讲箱体，讲箱体的作用啊。其中一条呢，就是小到几日箱体，就是我的箱体就几天，这几天往往就是大形态。那平台，你看这个平台啊，噔噔噔噔噔，也就七八天啊，七八天，十日均线到来了，咔就涨了。你管它涨几天，你这是昙花一现。你说我在这个地方非常要波段持有，波段持有就给你砸到根儿上。所以这个时候呢，你要根据的情况啊，不能和股市犟，是吧？所以说，你看这都箱体，是吧？这也可以算作一个箱体，是吧？那这都箱体，这是回调，那回调的底部箱体，这是短暂整理都是箱体。所以箱体可以说是无处不在啊，几乎说它是充斥在呢股价上涨的，包括上涨上升趋势，包括波段当中啊，都经常出现这么一个啊停顿时候需要做啊调整洗筹的时候都会出现，往往都会啊，不能说绝对啊，往往都会出现箱体，短到两天，最短就两天，一天不能成为箱体，是吧？它就单日嘛，回荡嘛，不能成为箱体。那两日它就是箱体，是吧？两日以上，再长的这大了，是吧？这大了，从这到这，这多少天呢？这去他妈，这差不多一个半月或者到两个月，是吧？大箱体。所以说有箱体的时候，那么他看这箱体在什么位置，是吧？啊，这个位置呢是在上升的波段的平台，这个位置呢是在上升的回调的底部盘局，这个是在什么呢？这个是在波段上涨一日大阳之后的短暂整理。所以它在不同的位置呢，那我们就看它箱体做完了，箱体实际上就是在洗筹啊，就是在清洗浮筹啊，洗完了之后上了，能上了就拿上了，是吧？上了就拿上了，
要不上不上，那还继续相体，继续它的相体运作，这是几日相体，这就是呢更长的相体啊，更长相体就过了五日和十日，要过了这个期的平台，这个位置呢是在上升的回调的底部盘局，这个是在什么呢？这个是在波段上涨一日大阳之后的短暂整理，所以它的不同的位置，不同的位置呢，那我们就看到它箱体做完了箱体，箱体实际上就是在洗筹啊，就是在清洗浮筹啊，洗完了之后上了，那上了就拿上了，是吧？上了就拿上了，要不上不上，那还继续箱体，继续它的箱体运作，这是几日箱体，这就是呢更长的箱体啊，更长箱体就过了五日和十日，要过了这个期，按道理呢就是说作为一个啊上升趋势或者是一个大箱体的第一波的突破上涨，完了之后再涨，十日均线到来了，应该涨了啊，这一天也涨了，但是它的分时走势肯定不会有好的买点，你涨得小，涨得小的它的振幅一定是那么窄幅波动的，你涨得好的，这是涨六个多点的，你一定得有得横盘，这涨幅大的股票有横盘才能支撑它涨的力度大啊，涨力度大，你短的小横盘都不行，一定要长一点的，短的小横盘它支撑只能短波上扬，你长的横盘啊，长的横盘它能更长的上扬，就这么意思。所以说这一天的走势肯定不具备七个买点三加一的一，那我们就必定买它，那它就继续。按道理这个时候五日和十日均线交汇的时候是我们注视的焦点，但是在这个时候它分时走势没出现买点 ，K 线嘛，这个时候又放大量了，是吧？啊，没有起来，没有起来就继续盘盘盘盘盘，那盘到这个时候，那为什么它不涨呢？为什么不涨呢？大盘不好了，那大盘这时候开跌了。开跌了人家能盘住就是难能可贵了，是吧？当然也有逆势上涨，但是人家没选择逆势上涨，一选择了就在这个时候就抵抗一下啊横盘以对，你愿意用这种方法，有的积极一点呢，你跌你跌我涨，是吧？你选择了这么一种方法，继续横盘，继续箱体啊，这是一种。那么你什么时候你分时走势出现了买点了，有这个分时横盘了，或者不破前低了，又是再买，那今天就能涨大，涨大今天就算是有效突破，没涨大翻红的时候，那就是分时走势震荡，震荡一看这个分时走势震荡就知道今天跌不大涨不大，大体就维持一个窄幅震荡的一个格局。再就是均线箱体啊，上面是那是几天的几天 K 线的箱体，这个呢是几天 K 线的大箱体，这个是均线箱体。均线箱体呢就是说刚才是 K 线呢围绕着五日均线波动，这个是什么？这个是五日均线上下波动运行于一个大的箱体之间啊，这是强势股的爆发的起源地啊，所以说它能有突破了，那就是一改往常的弱势，现在开始发力向上，就是那么个道理。再就说一点呢，是哈波段头部箱体，你说成也萧何，是败也萧何，箱体它有的时候给你起好作用，有的给你起坏作用，所以说为什么刚才提示到呢，你要看它处于什么部位啊，处于什么部位啊，那时候考虑一下，是吧？所以说你大形态里边有箱体，是吧？均线大箱体有箱体，是吧？那均线大箱体还有破漏的都下去了，所以我们叫你突破箱顶，所以说箱体运作突破箱顶买进，突破下箱底卖出。那么你在头部，你任何咱不说过吗？你股价上涨一个波段，上涨一个波段，它都有盘局，盘头嘛，少见一只股票当当当当当上去了，当当当当当下来了，那么它不把自己套了吗？上的时候
是吧？虽然有一部分细筹在低位吧，好像是在低位有一部分细筹，但是可以告诉大家，有的时候低位没有细筹的时候，就赶上突发了一个什么利好，一个信息，一个什么东西，它就边上涨边细筹，这情况就都有。所以在这里边，我都提到一点，你们千万不要揣测庄家的意图，千万不要来判断什么庄家是细筹还是卖出，这个不是你们能够研究得了的。所以现在出现了什么筹码分布、什么多空阵线，我一概否定，是吧？实际上，你真正了解庄家的意图，庄家意图那么就暴露给你们了。它里边有真真假假，假假真真，知道那么多也没有用，是不是？那么好了，你咋咋咋咋的盘头完了之后，我如果趋势操作的话，那我还等等你。啊，你波段操作的话，你噗呲一下子箱体破了，那话留我还留你干什么？卖掉就完了。一个头部的箱体上涨的头部的箱体的时候破了这个箱体，你就卖掉就完了，是吧？这就是波段操作了，这底线咱跟讲底线，要早的话我们在这个段就卖了，因为什么呢？五日均线不中，五日均线啊走平，是吧 ？K 线。刚刚去盘整两三天，我们早卖掉了，还等着你这个时候卖啊？这个时候是底线，下破的箱底是底线，是波段操作的底线，或者分时走势一出来，下调不过前高点，咔一卖掉，你卖到什么位置，你就卖在头部，就卖到这个阴线的上面。所以说，这就是波段头部箱体。你看头部出来箱体的，这个时候你就要谨慎了啊。你要谨慎到，那还是把它作为底线，要作为波段操作早卖了，啊，要是作为什么？要作为长线趋势操作，啊，这可能这个底在这，长线趋势这也应该卖了，这个点位也破掉了。没告诉你啊，关键点位，无论是头部的下破，或者上升趋势下股的下破，主力或者会员庄家。他都会以迅雷不及掩耳之势抓给你打破，给你一个犹豫的时间都没有，打破了以后就不卖了，你等着反弹了，等着什么地方，那就把你们就拖垮了。所以这个时候那是最最最要命的时候。那好了，我们知道了，有象体，有的有象体，有的没有象体啊，但是大部分都有象体，是吧？你看这个大阴线，哎，就完了，是吧？而且这一次，你说长线操作，这个大阴线就把底势就破了，是吧？你不破，等着走双顶、双头再卖掉，啊！反正我在这里边就是讲波段而言的话，你这是头部了，就是这就给大家讲到了，是吧？箱体的作用有好作用，有坏作用，有正面作用，有反面作用，但是更多的是注意到哈。特别现在有了融券放空，到时候你是头部箱体一破，你放空就行了。关于16级的箱体啊，箱体的作用就讲到这里啊，欢迎大家明天呢再继续收看17节。17节的内容是呢浮动比的作用，说这两个吧，这两个作用呢都是比较重要的，都要单独讲一讲。